今天天气挺热的，刚从集市上买了点菜和鸡蛋，先放到这里吧。哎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有辣椒、馒头，还有豆角，还有这个小锅放这里。就这样给大家看一下，怎么样？丰盛不丰盛？这里还有馒头，有土豆，还有几疙瘩的大蒜，这一板是鸡蛋。那么可能有人问了，我一说这句话，有些人就不服气了。谁问你了？来，朋友们，你告诉我，你说我买这么多菜干什么？那么有人可能说了，你买这么多菜你吃呗。朋友们，你们看，这么热的天，我吃一顿买一顿不行吗？再说了，我离这个市场也不远。给大家伙说一下，我今天上午订了一车货，就是说从新疆的这边跑到新疆的那边。新疆不是说分南北疆吗？我也不懂我现在在什么疆。到明天装，到明天，朋友们。现在我得喝点水，不渴了。算一下，这个碗里面有灰尘。不知道明天何去何从，这一路真的越走越痛。现在水也喝完了，我们趁着这个太阳晒的这个水管里的水很热，我现在要洗澡，然后顺便把这个衣服再洗一下。再给大家伙看一下我这个脚，如果我明天就这样去装车的话，人家老板会笑话的。所以说呢，做人嘛要注重一点形象，把马扎子放里面，待会儿坐着洗。把衣服脱了，先放这个地方吧，待会儿反正就要洗了。先冲一下脚，在这个地方洗，不能穿鞋，朋友们。待会儿净雨，把这个鞋先拿出去。现在澡也洗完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2个白色的衬衫，还有一个牛仔裤，还有一个内衣，开始洗衣服了。倒上洗衣粉，好了。朋友们看一下，现在刮的风挺大的，哇！我主要是怕下雨啊，朋友们。现在这个风特别的大，然后天也阴的特别的厉害，这水都把不住了。你们看，朋友们，这可咋整？这衣服才洗了一半，现在是狂风，但是这个暴雨还下不来。我的衣服再有2遍水就好了。现在终于洗完了，我把衣服晾在了这个地方，还有一点没有收拾好。下雨了，朋友们，我要冲脚了。先把这个手机放进兜里，脚丫子也冲完了。现在这个雨下的也不算太大，我一看我鞋上的泥巴，让我想起来一件事。我把这个车子开出去，因为这个地方全是泥土地，别到时候误在这地方，明天装货都装不了。现在还好，一起过根本就不费劲。朋友们，因为我去年在广东拉橘子的时候经历过这样的事情，你们不要看这个半挂车个头挺大的，但是在这个泥巴路上，它还不如一个拖拉机有劲呢。现在车子也开出来了，正好这个地方有点下坡，把车子停在这个边上吧。新疆的天气怎么这样的呢？逗我玩呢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我把车子停在了这个地方。刚才我不是说了吗？有点下坡，就是说从里面开过来的。你们看，刚开过来没多大会儿，这个大太阳又出来了。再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脚，脚上还是泥，所以说呢，我要去冲洗一下我这个脚，然后呢，再顺便做点饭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再见，朋友们。